八大神咒。靜心神咒。太上台星，應變無停，驅邪搏魅，保命護身，智慧明淨，心神安寧，三魂永久，魄無喪傾。正口神咒。丹珠口神，圖為隨分，舌神正輪，通命養神，羅千似神，卻邪為真，後神苦噴，氣神引津，心神單元，令我通真，思神練液，道氣長存。正身神咒。靈寶天尊，安慰身形，弟子魂魄，五臟圓明，青龍白虎，對象紛紜，朱雀玄武，是為我真。安土地神咒。原始安鎮，普告萬靈，惡俗真觀，土地自力，左寫有跡，不得妄經，回向正道，內外澄清，各安方位，備守壇庭，太上有命，守護邪精，護法神王，保衛誦經，皈依大道，元亨利貞。正天地神咒。天地自然，穢氣分散，動縱元虛，晃朗太元，八方威神，使我自然，靈寶扶命，普告求天，乾羅達那，動干太元，斬妖駁邪，渡鬼萬千。中山神咒。原始玉文，持重一片，卻病延年，暗行五惡，八海之民，魔王束手，是為我牽，凶穢消散，道氣長存。燭香咒。道由心學，心解香傳，香揚玉露，心傳弟前，真靈下盼，仙噴臨牽，令神關告，勁達九天。金光神咒。天地元宗，萬氣本根，廣修一劫，正悟神通，三界內外，唯道獨尊，體有金光，福影吾身，視之不見，聽之不聞，包羅天地，養育群生，眾持一片，身有光明，三界侍衛，五帝司迎，萬神朝禮，逆使雷霆，鬼妖喪膽，精怪亡逆，內有霹靂，雷神隱鳴，動衛交切，五氣騰騰，金光速現，福護真人。元穩咒。雲樹太虛，浩劫之初，乍霞乍耳，或沉或浮，五方徘徊，一丈之餘，天真惶隱，按筆乃書，以演動章，刺書靈符，原始下降，真文旦夫，悄悄其有，冥冥其無，沉柯能自喻，塵勞匿可扶，幽冥將有賴，猶是升仙都。